消费生活，家电不可或缺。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2024年我国家用电器和音像器材类商品零售额突破1万亿元大关，创历史新高。家电市场的火爆也带动了家电维修行业的发展，各大互联网家电维修平台也应运而生。消费者只需轻点手机下单，服务人员就能够立刻上门维修，服务周到，价格透明。但事实真的如此吗？我们来看记者调查。总量家电维修除了感情维修、查德修、修固定维修，还能这个 iPhone。和企业在互联网上的火热宣传同步，近1年来，315晚会和财经调查栏目接到大量消费者对啄木鸟家庭维修平台的投诉，无病乱修、小病大修、乱收费、坑骗消费者的情况时有发生。师傅只是拆机，导致我收取350元，啄木鸟平台价格不透明，比市场价格高出2倍多。打开冰箱看了一眼，给我报价800多，他说控制板坏了，后来找售后80搞定。品牌售价300元的遥控器，被啄木鸟维修平台的维修师傅收了1776元。上门一通检查，断定某零件损坏，更换需要1960元，官方查询该零件，售价750元。记者在网络上查询发现，啄木鸟家庭维修平台在某投诉网站上的投诉量超过6000条。为了真实了解这家公司的内部情况，记者以应聘的方式进入了啄木鸟公司。啄木鸟家庭维修是目前国内最大的家电维修平台，公司宣称在国内300多个城市都有业务开展，在线接单的维修师傅达10万名之多。公司面试经理告诉记者，做家电维修门槛其实很低，培训几天就可以上岗。像你前期不会都没有关系，我们有培训，也会有师傅带你，技术培训3天，然后上门的服务流程呀、工作话术啊、平台规则培训2天，正常7到10天就可以自己单独接单了。眼见着新入职的员工，培训人员开始传授他们的维修秘籍。如果记者进行上门维修服务，要是自己发现根本不会修，不要慌，随时可以给公司的老师傅打视频电话，肯定能解决问题。新员工上门维修就是要锻炼良好的心理素质。当我们到客户家遇到不会拆、不会修、有问题的情况，第一件事我们就是稳住心态，心理素质要好。讲实话，客户也不会想到这个工程师刚学3天。上门维修人员最重要的任务就是想尽办法在服务过程中提高收费。如果客户嫌贵，就可以表演一出双簧戏给顾客看。找自己的主管、网点负责人，他会给你做结论的。要跟他讲我在客户家，他就知道怎么说。客户嫌贵，你的网点负责人会在电话那头话讲的相当的漂亮，他们都经过特殊训练过的。哎呦，到客户家了，我这里还剩几张券，不行的话一起给客户绑定了吧，不管挣钱多少无所谓，咱要把客户的机器给他修好，听到没有？2个人唱双簧，让客户在旁边听。2天的入职培训完全没有涉及到家电维修的实操，培训老师重点培训的就是营销的套路。课程结束后，公司就给记者安排了一位师傅，让记者跟着学习。第一趟活是跟着黄师傅去给一位客户更换洗衣机的电机。这台电机是黄师傅从网上花91元买的，塑料材质，质量堪忧。由于担心客户质疑，黄师傅开始向其他维修师傅请教如何顺利完成这趟活的好办法。一看就是铝的，这个腿还是白色的腿，这个磁的更好，防静电的，不会扯啊，寿命长。寿命长跟磨细嘛，寿命长，你这后一点人面。干这行肯定不想干。一切准备妥当，记者跟随黄师傅进入客户家更换电机。这个塑料电机就是黄师傅在网上购买的。黄师傅还不忘让记者试一试重量。维修的过程里，客户很好说话，非常信任黄师傅，并没有在一旁观看。这一单，黄师傅向客户收取了659元。走之前还提醒记者把换下来的金属电机带走。从客户家出来，黄师傅开始向记者传授起自己的经验。经济质量好差，你像他这种不看的，直接让他装上就行了，质量差不差他也不看。我说质保的3个月、半年内不出问题，他找我都没有。这个东西不都在于自己吗？那你好说话的人也不逮，
不好说话的人你要去逮，你能逮得住人那不好说话的吗？这个没办法，这维修行业它就这样。黄师傅收了客户659元维修费，换下来的电机卖废品卖了60元，而成本只有购买塑料电机的91元。这一单黄师傅给啄木鸟平台完成的收入是628元。接下来的几天时间，记者跟随黄师傅几乎每次上门维修都能见识到新的套路。一位客户水龙头没打开，导致洗衣机无法进水。他水龙头那天实在100多块钱，然后你这个进水阀有问题，帮你修一下。他说把水龙头都打开就好了。最常见的是燃气灶没电，客户换了电池仍然没法打火的情况。有好多知道他没电了，他拿每个电池他帽子在上面他不知道抠。我们有的时候到人那下去，我就给他换点火器，才把帽子抠掉。点火器成本大概在20块钱左右，收价收200块多。交流中，黄师傅的心情并不快乐。多收客户的钱，黄师傅也承认自己于心不忍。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让维修师傅想尽办法多收消费者钱呢？黄师傅告诉记者，最核心的关键还是来自家电维修平台施加的压力。维修人员经常会因为报价过低受到公司上级的批评，公司会要求维修人员在服务过程中尽可能提高收费。你客单价搞不上来，他就一定就要到时候处罚你。天天在这个会上面这个批评你啊，动不动就给我们开会讲，那堵住了，你不能帮他换个排水泵吗？肯定希望员工能挣钱多的，肯定不希望这个员工挣钱少的。批评只是管理手段的一个方面，真正抬高维修收费标准的是利润的分配规则。维修师傅告诉记者，由于维修平台掌握着客源渠道，占绝对的主导地位，没有平台，师傅们几乎接不到维修单。因此，每一次师傅们接到平台派发的维修单之后，就必须按照平台的要求，想尽办法去多收费。这笔钱，维修平台都要分走大部分，因此这样的分配机制下，维修师傅们如果不隐瞒实际情况漫天收费，就根本挣不到钱，甚至还会因为业绩差，最终丢掉这份工作。像厨电呀或者洗衣机，差不多就在50%左右。啊，倒是50%。对，40%加10%。你只能拿到40%，公司拿60%，你只能换东西。啄木鸟唯一的特点就是人家用户讲价格高，到那去不要看机，第一点就看那人，就不能实诚，是没办法让你实诚。除了刚才节目当中看到的这家家电维修平台，315记者调查发现，相同的情况在其他家电维修平台也同样出现。这些家电维修平台公司利用信息集成、接单派单的中介权利，用高客单价和高额抽成，将维修师傅们逼成了一个个演员。眼下，国家大力推动以旧换新，政府和企业都给予了大量补贴。咱们既要勤俭持家，也要算笔账。要是维修划不来，干脆就买件新的吧。